好，欢迎来到若水新媒体，我是安妮。如果没有打农药，吃蓝莓一般都不洗，上面一层雾雾的，那就是花青素，对眼睛好。蓝莓长得小，采摘一斤要花很长时间，而且还要挑长得黑的，蓝得越发黑越好吃。几斤蓝莓摘了一个多小时，好吃难采摘的蓝莓促使人们发明了专用工具。蓝莓长得小，采摘一斤要花很长时间，而且还要挑长得黑的，蓝得越发黑越好吃。几斤蓝莓摘了一个多小时，好吃难采摘的蓝莓促使人们发明了专用工具。专用工具提高了效率和收益。鸡蛋基本上每个家庭都会购买，我们以为是纯手工捡拾到容器中，现在已经使用了工具，一次可以转移固定数量的鸡蛋，大大提高了效率。真空吸蛋器为半自动设备，一组吸蛋器可为一或两台，每台都配备一个开关手柄，用于吸起或落下鸡蛋。优点是：一、减少鸡蛋破损；二、更高的码蛋落盘效率；三、更清洁，避免用手直接接触蛋品；四、鸡、鸭、鹅、火鸡等多种型号，多种品类支持。缺点是机器价格较贵，费电，适用于大型超市和农场，不适合一般家庭使用。蓝莓长得小，采摘一斤要花很长时间，而且还要挑长得黑的，蓝得越发黑越好吃。几斤蓝莓摘了一个多小时，好吃难采摘的蓝莓促使人们发明了专用工具。鸡蛋基本上每个家庭都会购买，我们以为是纯手工捡拾到容器中，现在已经使用了工具，一次可以转移固定数量的鸡蛋，大大提高了效率。真空吸蛋器为半自动设备，一组吸蛋器可为一或两台，每台都配备一个开关手柄，用于吸起或落下鸡蛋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爱你们，咱们下次见，谢谢。Thank you.